耶利米哀歌第三天。每日亲近神，唯喜爱耶和华的律法，昼夜思想，这人变为有福。祝福你每日亲近神，神赐给智慧、平安和喜乐。这圣经能使你因信基督耶稣有得救的智慧。祝福你每日亲近神，讨神的喜悦。耶利米哀歌第二章一到九节，主的义怒。主何竟发怒，使黑云遮蔽锡安城？他将以色列的华美从天扔在地上，在他发怒的日子，并不纪念自己的脚凳。主吞灭雅各一切的住处，并不顾惜。他发怒倾覆犹大民的保障，使这保障瘫倒在地。他辱没这国和其中的首领。他发烈怒，把以色列的脚全然砍断，在仇敌面前收回右手。他向火焰四围吞灭，将雅各烧毁。他张弓好像仇敌，他站着举起右手，如同敌人将悦人眼目的进行杀戮。在锡安百姓的帐篷上，到处他的愤怒像火一样。主如仇敌吞灭以色列和锡安的一切宫殿，拆毁百姓的保障，在犹大民中加增悲伤哭嚎。他强取自己的帐幕，好像是园中的窝棚，毁坏他的聚会之处。耶和华使圣洁和安息日在锡安都被忘记，又在怒气的愤怒中藐视君王和祭司。耶和华丢弃自己的祭坛，憎恶自己的圣所，将宫殿的墙垣交付仇敌。他们在耶和华的殿中喧嚷，像在盛会之日一样。耶和华定义拆毁锡安的城墙，他拉了准绳，不将手收回，定要毁灭。他使外郭和城墙都悲哀，一同衰败。锡安的门都陷入地内，主将他的门栓毁坏折断。他的君王和首领落在没有律法的列国中，他的先知不得见耶和华的异象。神的审判彻底，作者一开始就描述黑云遮蔽耶路撒冷城，神借尼布甲尼撒王之君全然毁灭该城。在摩西时代，云是象征上帝在他百姓中恩典与保护的，日间耶和华在云柱中领他们的路，现在百姓却在神愤怒的黑云下被无情地毁坏。锡安山上的圣殿是上帝在地上永远的安息之所，他的脚凳是百姓带祭物来献给神的地方。主竟然成为他们的敌人，他自己倾覆他的住处，犹大民的保障、君王、城市、节期、安息日、祭司、圣所、城门、律法。巴比伦军不过是神手中的工具，神的审判是彻彻底底的。以色列全无力量抵抗，无处容身，极度地荒凉。当神倾覆他自己的圣殿时，也与百姓一起受羞辱。当我们犯罪，神管教我们的时候，不但我们受苦，神也与我们一起受苦。当我们衰败时，不但我们受羞辱，神也因我们受到羞辱。神把他自己的苦乐、荣辱与我们系在一起了。神宁可毁掉这些可见的宗教外表，
为的是要我们真正用心灵和诚实来敬拜他。人不想将苦难与神的愤怒拉上关系，原因就在这样的关系逼得人面对生命，正视自己的罪和叛逆。我是真正敬畏神，用心灵和诚实来敬拜他的儿女吗？神休戚与共，与我生命连结，我怎能一意孤行，不悔改在他面前？主啊，你是怜悯的神，一再容忍我的悖逆，等候我的悔改。你绝不是单言，因你的公义，你必要审判。求帮助我，不要在你发易怒时才开始面对生命的问题。奉主的名求，阿们。导读神的话，诗篇第32篇5节：我向你陈明我的罪，不隐瞒我的恶。我说我要向耶和华承认我的过犯，你就赦免我的罪恶。阿们。是的，耶稣啊，我来到你的面前，我向你陈明我的罪，我不隐瞒我的恶。Amen. 主耶稣，因为没有任何事情在你的面前可以得到隐藏的。Amen. 主耶稣，因此我要将我的心全然的向你敞开。Amen. 是的，主啊，我要向你敞开我的心。主啊，我用谦卑忏悔的心来到你面前。主耶稣，我要向你陈明我所有的罪过。主耶稣，我要不隐瞒。主耶稣，我要将我所有的恶行，主啊，都摊在你的面前，因为我要悔改认罪。主啊，是的，我要谦卑悔改来到你的面前。主啊，我要向你有坦然无惧的心。主啊，我要陈明我的罪，我不隐瞒我的恶。主啊，我要来到你的面前。Amen. 是的，主耶稣，我再次向你来祷告，我要向你承认我的过犯。Amen. 因为当我承认我的过犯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赦免我的罪恶。Amen. 主耶稣，因为唯有你的宝血可以赦免我的罪过。我赞美你。Amen. 主，是的，主，我赞美你。主啊，我要再次的来到你面前。主啊，我承认，主啊，我承认我是不足的。主耶稣，我承认我是肮脏污秽的。主啊，我承认我做错过很多很多的事情。主耶稣，但是我知道，主耶稣，赦罪在你，恩典在你。主耶稣，你的宝血必定洗净我的罪恶。主耶稣，因此我要向你陈明我一切的过犯。主啊，是的，我要向你陈明我一切的罪犯，因为我不要让这些罪在我的生命当中再搅扰我。主啊，我要让你的救恩、你的宝血来赦免我的罪，我要完全的敞开在你的面前。Amen. 主耶稣，我向你来承认我的过犯。我的心中常常有两个王啊，主啊，我的心中也常常的在跟别人比较，我也常常说不好听的话。主耶稣，你今天的经文对我说，当我们承认自己的过犯的时候，你必定要赦免我这一切的罪恶。Amen. 我赞美你，我相信你。是的，主耶稣，我赞美你，我相信你。主耶稣，我相信你是那满有慈爱，主耶稣满有怜悯，主耶稣有赦罪的权柄在你里面。Amen. 主耶稣，因此我要坦然无惧的、诚诚实实的来到你面前。求主你赦免我的罪。主啊，求主你不看我的过犯。主耶稣，求主你的宝血遮盖我，让我在你面前再次的洁白如雪。主啊，是的，让我再次在你的面前透过你的宝血洁白如雪，因为主啊，唯有你能赦免我的罪。Amen. 主啊，我要谦卑的来到你的面前。主啊，这是我们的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。阿们。耶和华，你的话安定在天，直到永远。愿神祝福我们。